接住落嚟呢一首係一首英國傳過嚟嘅民謠啦，咁佢係一個好時尚嘅英文名嘅，交俾你介紹。What if Christmas is not 走音添？What if Christmas is not expected？係啦，假使聖誕原來不像你預期，咁我哋就冇拎到佢版權，就直接改咗佢做一個粵語嘅歌詞啦。聽聽呢首英國民謠。將你細菌吐落地，同同事嗌交，崩潰當做戲。怕有一點白痴，人扮曬蠢先明智。你共我原來太多的類似，冇曬錢即刻。又開始，假使聖誕原來不像你預期，同同事一起傷悲，和飯吃吞低運空氣，吞曬啲氣，幾天假完全不像你預期，還談什麼惡性地談下去相當的曬氣，佳節總有限期，通宵上班搭落地，誰人扮曬 friend 開 P 無理，現實地也自己拉你，當佳節完全不像你預期，人人竟開心 update， 忘掉了 look Facebook 的你，慘到貼地的你。當佳節完全不像你預期，還談什麼博聖地，但可會相當的曬氣。佳節不會沒了期，終於會等到夢裡。正亦要翻工翻到月尾，我慘到想你受氣。Merry Christmas。